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本节目由中国广电天津公司独家冠名播出。广电5G192全新号段，全新体验，让爱相连。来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他们是情感导师莎娜老师，欢迎；情感导师严品红老师，欢迎；情感导师曲薇老师，欢迎；情感导师陆琪老师，欢迎。来了解一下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请看。我们结婚12年了，我越来越没有安全感了。我老公跟其他女性太没有边界感了。我说他反而还说我事儿多。我就想问问，哪个做媳妇的能允许自己的老公跟其他单身女性频繁接触呢？而且他对我越来越不在乎，越来越不关心。我们还没有共同的孩子。我现在感觉特别的无助，我就想问一下，是我自己太敏感，还是他做的本来就不对呢？我对我媳妇实在是太无奈了，她特别小气，特爱吃醋，我实在受不了。我和女性朋友就不能有接触，明明很正常的说句话嘛，她就说我对人家好了，关心人家了，说我又不爱她了，气得你都很无语。很多事情在我看来那都不叫事，但他就是揪着不放，真是太折磨人了。他就为什么不能相信我呢？关于信任的问题，让我们请出这对嘉宾。男嘉宾娄先生，54岁，来自吉林个体；女嘉宾徐女士，46岁，来自吉林个体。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这小片里说的很气愤，是吧？我就觉得我老公吧，跟其他女性太没有边界感了。你呢就是小心眼儿。我怎么小心眼？很正常的事儿吗？怎么就没边界感了呢？那次你出婚礼的时候，晚上你没跟那女的住一个房间吗？不好几个人呢吗？不是去的晚了，赶上就剩那一个房间了。我告诉你，要如果换做我的话，麻烦也得找，因为怎么的，人言可畏，是不是？确实是啊，正常情况下就车里窝一下得了。避下嫌，我是知道是没什么事儿，但是没什么事儿对吧？但是说怎么的，我觉得这样不好，是不好，因为我之前提醒过他，我说这女的一定对你有意思。还有什么事儿？还有啊，还有，我跟你说，我说话都有根据的，对我不暖，对外的女人非常非常暖。比如说，还是这个女人哦，有一次还是我们出去出婚礼回来的路上哈，坐在一个车上，她说自己难受了，感冒了。然后我老公说人嘘寒问暖的，那个衣服应该多穿点了，我去给你去买点药去，你为啥还给人家买药呢？主持人是这样的，我并没有说去主动去给他买药。不重要，我问问，一车里坐了几个人？一共5个人，我开车，还有4个人。这4个人分别是你妻子那位女同事，还有谁？还有2个就是我们同行，就是男的女的吧？那俩是男的，3男的2女的，对吧？对，其中一个是你同事，还有一个是你老婆。对，那俩男的有没有问这个女同志说：“哎呀，你这感冒啦，我下车给你买药吧，你衣服穿少了。”他们有没有问？这个他们没问。那您吃醋有道理，是不是主持人？是。尤其这个女人刚离婚不久，所以我都说了，你要跟她保持距离，是，容易让她产生错觉。对。女人在脆弱的时候，容易让她投怀送抱。就说一句关心话，就有人投怀送抱了。你咋想？跟你有什么关系啊？是你对她有意思，还是她对你有意思？有什么意思啊？我对谁都有意思。不吵了啊，再吵就真没意思了啊。还有什么？还是我们有一次出婚礼，在我们当地结婚有故二人转这个说法。然后呢，我老公特别喜欢听二人转。那天晚上他就拿着凳子看一会儿二人转。然后这女的呢，说句不好听话，贱嗖的，坐在我老公旁边，应该是我坐在旁边啊，跟你有什么关系？然后他俩趴着耳朵说话，连说带笑的，差点脸都没贴到一起去啊！你能不能不夸张啊？他就是坐在我跟前，趴我跟前，这俩人演的挺有意思。那你说那音乐声那么大，你不趴耳朵能听着啊？那都脸都要贴到一起去了，你为什么没有个度呢？你为什么不起身离开呢？不是，您当时在哪儿？我当时就在他俩旁边。那你为啥不坐在他旁边呢？我当时气懵了都啊！我还气懵？你不跟那旁边的歌手唠嗑吗？我是你说的歌手，我想起这一件事，旁边歌手都看不下去了啊！那他当然向着你说话，他不能向着我了。那叫旁观者清，人家看得比较清楚。行，听懂了。1次是巧合，2次算偶然，这3次
就应该有点必然了。您是这个思维逻辑对吧？对呀。还有别的人吗？有啊，这女的咱们暂且先放一块啊。哦，还有别的人还放下不说啊。我都说了，我老公对别的女人就非常暖，对我就非常冷。再给举个例子。还有那服务员怎么回事？是这样的，啥事儿啊？那时候嘛，我开饭店，就是雇了一个服务员。那时候就是员工过生日，只要是我们知道的，晚上忙完了，我都会做点好吃的，订个蛋糕了，就给他们过个生日。完了有一次，他认为对我有想法的女服务员，也是他那天过生日，他说：“哥，我今天就想上你家，让嫂子给我做顿饭吃。”怨他呀，你不说你做的好吃吗？吃完饭来了，可能就是喝了点酒嘛。这女的有点累了，就是没走。就因为这事，他就跟我俩生气，2天没说话。我不该生气吗？他为啥不走？为啥他想上咱家？他想登堂入室啊！就是吃顿饭住一宿，至于登堂入室了，你就都没自信吗？人都走了，他说他喝多了，他不想走了，管我要我的睡衣，跟我在一个屋住的。然后晚上睡，其实说句不好听的话，我这一宿都没咋好好睡觉。是啊。然后那个晚上起来的时候，发现这个女服务员，我老公是在沙发那睡的不是吗？拿了一个毯子啊，给我老公盖上了，显准你盖了。如果他对你没意思，那人家就晚上起来上趟洗手间，就看着我在沙发睡，那毯子掉了就起来，就顺着大把手给那盖上，那也有事儿。你想的那么多，你可能犟了啊。还有平时我们吃工作摊子，他总挨着我老公坐，而且时不时还给我老公夹菜，显着他了。我每次跟他说，他就说我事儿多，心眼小，爱吃醋。我吃醋不是在乎你吗？后来这服务员呢？我不能跟服务员我俩老干仗，那买卖用做了，我让他走了。我跟你说，他给这服务员吃的，他是心虚。我认为这有心虚了，我辞也不对，我用他也不对。你是怕以后我知道什么事儿？懂，明白了。再往前问一句啊，你觉得到底是你老公招了人家了呢，还是？他天生自带魅力光环，人家就想投怀送抱呢。他有女人缘，这个我承认，但是我觉得他自己也没做好，他还是不拒绝。行，那这件事就明白了。就是你太敏感了，咱就说近期发生的事吧哈。2月2晚上，你妈和你老妹儿给咱打电话说上妈家吃饭去，一上车说这车你又拉谁了？又拉哪个女的？我说我拉什么女的？这2天我没拉谁呀？你都知道咱俩不是。你赶紧给我老实说，不说咱俩饭都不能去吃去。那是不是吧？是不是有香味吧？完，结果我找着一香味，是我一个外甥女儿。去年我们聚餐的时候吧，晚上在夜市，吃完饭冷完，我把我那个防晒服给她穿。完就今年的就是2月之前一天，她把这件防晒服给我了，我就放车，是这件衣服的香水味儿。这家伙就这件衣服，咱俩就干起来了，你知不知道？你说你有多过敏啊？我这种想法。我一上车，车里满车都是那种香水味，所以就是不踏实，不很正常吗？这种想法是不是很正常？第一反应想法很正常，天天有时时冒就不太正常。行，咱边界的事儿咱就先扔一边，好不好？他对你好吗？说到这儿，我稍微有点小激动啊。他不但跟女人没有边界感，对我太不在乎、太不体贴了。怎么了？尤其最近2年啊，我嘛就是甲减。然后我定期得去医院去检查去，我觉得这号很难挂。那天出婚礼了，那不是特殊原因吗？有事儿了吗？那再说我都让你找我外甥女，让我外甥女陪你去不行吗？哎呀妈，非得我陪你去吗？就做一个复查，做一个检查。你让你外甥女陪我去，我要你这爷们干啥？楼上楼下跑，我自己能行吗？人家。我一到医院，您先别着急，我问俩问题好不好？女同志甲减到底有什么影响啊？对身体？没啥大影响，就是偏高的时候吧，或者偏低的时候，浑身没劲儿。只要是你就是按时吃那个叫优甲乐啊，什么都不影响。但是我不放心呢，因为这个病吧是可大可小，然后如果真检查不好的结果，你说他外甥女在这，那医生怎么能跟他说什么吗？是，我不得有个陪伴的吗？对个靠山吗？是，不陪你看病算对你不好。还有什么变化吗？哎呦妈呀，多着呢。把我生日都能忘了。第1年忘的时候我很生气，第2年忘的时候我也很生气，就在今年的时候，把我生日还是忘了。就忘一个生日能怎么的？你忘一个生日能2天不说话？我不需要别的，我只需要你能记住我的生日，把我记住，把我的一切都记住。但是你把我生日给忘了，有再一再二，没有再三再四。你那生日也容易忘，你妈、你老弟、你家人不都给你忘了吗？那次啊，别人记不住，记不记住我都无所谓啊，我只在乎你记不记住我的生日，我只在乎我在你心目中什么地位。不是，我问一句，你现在记住了吗？记住了。
哪年哪月？他是正月23。你现在记住，到过生日天就忘，有这么严重吗？因为我在我心中就是大事儿。这事儿咱们不吵。有些人认为大事儿，有些人认为这个事儿连个事儿都不算，咱们吵这个没有意义。还有什么让你觉得他对你不好？那你说结婚这么多年了，咱俩这个岁数了啊，我叫他名字都不行，我一叫他名字啊，你为什么就不叫名？你是不是变心？你又有啥想法？又有外心了？我说就叫你个名字就能有外心？你怎么就说没心眼的话呢？我跟你说，就是我俩刚处对象的时候哈，假如我俩在大街上走，他会把我放在里侧走，因为怕车刮着我。然后每次过马路的时候，他一定牵着我，还有叫我的爱称，从一个字儿，过几年了就叫俩字儿了。然后现在直呼全名。假设我过马路，他离我老远了，蹭蹭蹭，我自己不管我就往前走啊。那着急的时候，那你说红绿灯马上都过，那你还不快走两步，还在那磨蹭，那不很正常吗？然后啊，回头还呲的我啊。咱说结论吧。哎呀妈，就此种种表现，你得出的结论是什么？就是现在不爱我了。其实吧，我并不是不爱他，就是他呢这么多年哈，就是，哎呀，太小心眼了。你们俩结婚到底多少年？12年。他不自信的原因我知道咋回事，就因为我俩没有共同的孩子。所以他就总认为我跟谁都能有想法，跟谁都能可能到一起。说到这孩子啊，我还想道我的苦衷。我跟他是头婚，他是二婚，在我心目中他就是我的依靠。然后我就很努力的想跟他要共同的孩子，因为我没有。我不也要，我比你还喜欢要孩子呢。我没看出你比我想要孩子，你知不知道？就是我的身体状况嘛，不怎么太好。要孩子这期间呢。我的身体啊伤害很大，我怕是有过吗？有过，你听我说吧。有过5次。第1次时候看到他是也很高兴的，这第1次失败了，孩子有毛病都失败了嘛。第2次失败的时候，我就觉得他。我来说吧，第1次4个半月有毛病做下去了，第2次是宫外孕，第3次是没有胎心，一共是5次。就是咱俩都这样式，你说我对你这样式，你还说我对你不好？不是这个，好像只能说这女的对你挺好的，没听出来你对这女的好啊。是吧？是啊，你让她5次怀孕啊，这身体伤害很大。我都不在乎我的身体。这个怎么证明是你对她好呢？我就一个姑娘，我特别喜欢孩子，我有点传统。你前妻跟你生的是个闺女是吧？对，我前妻跟我生一姑娘。哦，这我也不怕大伙笑话，我就是特别传统，我非常非常想跟她有一个孩子。你是想跟她有个儿子吧？对，就想有儿子。我跟你说，主持人，第2次、第3次的时候，我就怀疑是不是我们俩之间染色体有问题。我这种想法不也很正常吗？我说我要求他上医院跟我去配合做一下检查，然后他很不情愿的啊。咱俩看病前大夫都说了，中医看就说你宫寒能怀孩子吗？非得逼着我跟他去做检查，到那贼尴尬。到那结果咋样？检查过去是不是出来了？那个大夫说的啊。你这比30多岁的人都健康，你这没啥毛病。你是跟你前妻有个孩子，但是到我这儿，因为你跟你前妻那时候你很年轻，是不是？跟我在一起的时候，你身体状况也就有变化呢。大家检查不放心吗？所以我认为他不愿意跟我配合去要这孩子去，所以我就觉得你是想放弃我，所以他对我好吗？我只觉得我付出的很多，这么多年，无论对他家孩子还有他家老人呐，我说句不好听的话，我认为我做的还可以。换来的是什么？换来的是你让我感觉到我不安全、不自信，你没给我依靠。你不安全原因还有就是你之前第一个对象受刺激、受伤害了，到我这块你又把我想成那样式了。我要是想放弃，你能跟你过到现在吗？总这样式的吧，这可真是不好说。哎呀，我是之前有过一段恋情，他辜负了我，别人都告诉我说的他这个人不太准成，但是我都不相信别人这样。你们俩谁追的谁？他打错电话打我的了，我俩处对象。但是我俩之前就认识，你们俩谁追的谁？算是他追的我吧。现在我这么描述你妻子，你看合不合适啊？多疑，有点不可理喻，确实，情绪控制和管理都不好，对吧？想事想的比较极端，对吧？太极端了。哎呀，说心里话吧，风风雨这么多年也挺不容易啊，但是上来这是真烦，太烦了。方便问一下，就是第1段婚姻为什么没有吗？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我做生意赔了，没有钱了，但是。那个时候呢，他们都认为我有钱。后来孩子看病200块钱我拿不出来，就这样似的，认为我就是不行了，就跟我离婚了。所以这个算跟你过苦日子的女人是吧？我跟你说，我们俩是白手起家，然后从贪污到现在。你不能这样，你不能这样，你越这样他跑得越快。你看我现在这样是对他管过我吗？好，不说。他现在对我一点都不心疼。行，那接着再问啊，他现在如果离开你，你能接受吗？怎么说呢？
还是有点不甘心，就他现在离开你，你能接受吗？有点难以接受。那您现在对这段婚姻有什么打算？哎呀，不好说呢，我就直接问，好不好？第一个问题，您还爱他吗？说心里话，我对他还是有感情。我问的是您还爱他吗？爱。好，第二个问题，您有想过跟他离婚吗？想过。现在还想吗？现在，我觉得他要是不改，要是还是继续这样生，那我真受不了。如果您受不了了，您会主动提出来离婚吗？会。现在你离受不了还有多远？不好说。听明白了吗？听明白了。那到底医院的检测结果，两位为什么没有自己的孩子呢？还是因为我的毛病。啊，他身体有毛病。一个女人没有给你生一个儿子，算对你的亏欠吗？不算欠吧。不算欠，就是欠呗。你觉得你欠他吗？我觉得我不欠他的。那你觉得他欠你的吗？我觉得他欠我的。如果他现在主动提出离婚，你会跟他离吗？凭啥呢？凭啥不重要了，已经。如果他想放弃我，我也没办法。啊？你不让我好，我也不想让你好，因为我付出的太多了。是，所以您觉得现在跟他在一起过日子还幸福吗？不算幸福。开心吗？他总让我伤心。你生活的更多的不快是他给你带来的，是还是不是？是。那就说白了，这段婚姻给你带来的是痛苦和伤害，对吗？是。不想再折腾了。不想再折腾，确实不想再折腾。啊，那为什么不对他好点呢？我对他实际也挺好的，就是有时候他上来那劲儿哈，就是他那种怀疑呀、吃醋啊，就不相信我，我就真是受不了。所以你也很委屈，对吧？委屈。如果一段婚姻可以打100分的话，您给您的婚姻打多少分？10分。啊？你打几分？我能打70分，这10分早散了。所以，一个想守住这段婚姻的人打分很低，是因为他付出的太多了，想法太多了。一个觉得要守住这个婚姻的人，给这个婚姻还打了一个高分，但是他对面那个人却那么不满意，原因是什么？我相信老师们都能够看得出来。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说的特别好。别的女人你都不要管，你只要管管你老婆就行。但是关键是他最不想管的就是他老婆。是。你觉得自己特别委屈，付出了这么多却换不来你对我的爱。是。那是因为你把你的全世界都压在了这个男人身上。是。你爱的又卑微，又悲惨。就是你已经低到了尘埃里。就是你知道吗？一直折磨你的从来都不是别人，而是你自己。及时止损是一个女人最高级的能力。当你发现她一而再再而三伤你心的时候，你要做的是什么？不是在呐喊，不是在哭，而是转身就走。你以为你现在在台上流的每一滴眼泪能够换回她的爱，或者说她在意你的那颗心吗？对不起，你的眼泪只会让她离你越来越远，她会觉得你好烦呐，明白吗？擦干眼泪吧，哭现在没有任何的意义，只会让别人觉得你更悲惨。就这样。你有那么惨吗？真的，你从上场啊，就一直在扯着嗓门骂他，骂那些女人，恨不能骂全世界，就好像大家都和你有仇一样。你要认真的去想想，你真有那么惨吗？我觉得你在30多岁，我们找到了一个你爱的人，你爱他对不对？当年你嫁给了这个男人，然后你们两个白手起家，有了自己的事业，有了现在物质上相对稳定的生活。你有你自己闪亮的地方，我不知道你具体你们婚礼上做什么，你肯定有自己用武之地，对吗？你到今天虽然说有一点身体的小样，但基本上我看还是一个健康中气十足的女人。你有事业，有物质基础，有一个恰当年龄恰当的身体状态，你有那么惨吗？当你有一天树立了这个信念，我挺好的呀，我自己有朋友玩，我有我的亲朋好友在一起，我找到了生活快乐的点，他就不会那么烦你。你天天哭哭啼啼就盯着他那点破事儿，
别说他烦你了，刚才你在场上啊，我都听不下去。我知道你心里痛苦，但这个痛苦是你自己非要往上凑。你发现他和女士边界不清的时候，你直接说呀。这女的说我要住你们家，你直接说对不起不方便。想要什么自己说，学会生活里鸡毛蒜皮事情放到一边，去享受自己喜欢的事情，不要卖惨。没有哪个人卖惨能得到好运的。从今天开始收起你的眼泪，他能给的你高兴着要，他不能给的我们自己想办法去自己创造，你就会发现一切都不一样了。女生，你觉得你能得到幸福吗？我心里没底，现在。对，你想吗？我想的，我特别渴望。但你就是无力感，你不知道你的幸福应该从何而来。对。你上一段恋情前男友伤害了你，挺深的。是。所以你就带着一种受害者的这种思维方式，就进入到这段婚姻里。你这谁都有可能威胁你的婚姻，你觉得你控制住了他，你就会能获得幸福。错了，你得先能控制你自己。那个女服务员挺不识趣儿的，想来家吃你做的菜，还不走，还要穿你的睡衣，你说什么了吗？你不敢啊，你好弱呀，弱到你只敢对老公在背后里发脾气，去控制他，去约束他，结果呢，他很烦的呀，他就不再主动了。为什么呢？他还没想的时候，你已经告诉他你做错了，你没有想我，长此以往，他就会对你越来越厌倦。但你有你的优点，他就这么厌倦你，这么烦你，但他没有离开你啊，甚至于他对这段感情的评分远远在你评分之上。杨绛先生有一句话说的特别好，特别适用你。你的问题是在于啊，你读书太少，想的太多。你能不能多见见世界，多去丰盈自己，别把眼光全都放在他身上，他没有事也被你看出事儿了。男士，你和你老婆去看电影，边上坐一个陌生女生，瓶子拧不开那盖儿，把瓶子给到你说能帮我拧一下吗？此时你应该怎么做？我要是按我自己的想法，对，我应该会把。哎，边上你的老婆一定会翻了，你居然给一个陌生女孩拧瓶盖，你是不是心里想着什么？她可能会这么想，但是她一定会这么想，她一定会不开心。你应该怎么做？正确答案是，你应该把这个瓶子递给老婆，你来帮这个小妹妹打开。老婆说我打不开，我拧不动。好的，你给打开，给到她。听懂没有？我听懂了。咱们得分寸感、边界感，包括一些智慧，咱得提高，好不好？这是曲老师处理男女之间的智慧。没有，这是一道题，这是一道题。我想告诉你说，你的心里啊，要多装着老婆、身边人、最亲的人，不要为那一点儿，哎，自己存在价值拧了那个瓶盖，实则呢，伤了最爱的人的心，好吧？就这样。我跟你讲，他是什么人？我在课里面写过的，这种人叫孔雀男。他在外面就是开屏，他表现出的是什么？就是我要吸引人，但是和我无关哦，是你被我吸引过来，跟我有什么关系啊？哎，经常有人问说，那这些人图什么呢？他为什么要开屏？为什么要吸引人呢？因为很简单，他试图通过别人对他的那些情感连接和情感依赖来证明自己存在的价值。50多岁了，我还是有存在价值的呀。什么存在价值？你看有那么多人喜欢我。多情的人都很薄情，你知道为什么？因为给的多了嘛，给到某一个人的他就薄了嘛。今天你就放在这儿了，你是一个确实，你看说得很清楚，你因为你前一段的感情你受了创伤，所以我和更多的女人有暧昧不清。为什么呀？难道一个爱你的人不应该是因为我知道你和前男友之间有创伤，所以我不和任何女人来往吗？难道不应该是这样吗？为什么反其道而行呢？为什么前几年他不是这样的呢？为什么这几年他就要这样呢？姑娘，给自己留点脸吧，就这样。需要陆琪老师帮助的这个观众朋友，可以通过微信公众号来寻求他的帮助。我要是说我是爱宝的老粉丝，你得送点新人礼，是吧？我只谈感受哈，我就对你这点我特别不理解，真的，为啥5个他不查你还给他怀啊？他
他不爱惜你身体，你自己不爱惜啊！我一算，结婚12年，至少有6、7年在忙活这事儿。是，你就允许他这样？他都不配合你，你凭什么还给他怀？你觉得他眼里有你吗？是儿子重要还是你重要？真的很渴望跟他要个孩子，不是这样是婚姻才能安全。现在想想后脊背多发麻呀！这充分说明，这个女人在现实生活当中已经憋足了劲儿，要跟你绑在一起了。你逼的呀！同样的角度你也想一想，就是你要不要幸福？如果你要幸福，你现在就是不幸福的，你怎么去做？想清楚，哭闹没用，哭喊没有用。事实证明不再爱了，事实证明连责任都不想承担了。哎呀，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进入192就要爱真情60秒。来这儿，你的目的也达到了，你想要的想法、想要的结果，你考虑好了吧？我是咋想的呢？你要是能把过去那些东西改一改，我呢还有可能不好说。我当初选择你的时候，我就是挺在乎你对我好的，看重的就是这一点。但是结婚这么多年了，你给我的一桩桩、一件件的，都是不安全、不自信。所以这段婚姻维持不维持，我心里很纠结。什么叫图穷匕现呀？看过这段戏吧？还让我们说什么呀？谢谢2位，请回吧。我提醒你一句啊，不管怎么样，这个钱得要到手啊，房子你一定得分啊，什么都不能让。5次啊，身体有伤害，咱分手的时候能不能稍微多给点？他算钱了，一算离不起，算了。谢谢2位，请回吧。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节目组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6，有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哎，预测双出，我也觉得双出，这女士可能听不太懂。双出，双不出。来，我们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我吧，其实特别希望你们双不出，至少在这个舞台，你们要冷静一下，好歹把真实的一面露出来。以后做事换位思考，你就知道有些事儿真的不能做。你以为自己占便宜了吗？就自己的老婆被一个饭店的服务员，自己的一个部下，我过生日，嫂子给我做顿饭，嫂子我就在你们家睡了，你还得把你睡衣拿来给我。你想他是怎么看你的？因为你太轻了。所以跟着你媳妇儿都没有任何的分量，行吧？要在一起就在一起吧，反正好好过日子吧。祝你们幸福，让我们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能不能改？能好，让我难过好不好？我把一辈子都交给你了。知道，我也是正因为喜欢你的善良嘛，是。来，请亮灯。祝2位幸福啊！然后就跟先生说一句话：人无远虑，必有近忧。人过半百，下半段的生活到底是幸福还是不幸福？要修的其实除了自己，就是身边人了。您把这个想清楚，您就能幸福了。至于女生，我也没什么好说的，你自己的选择嘛。谢谢2位，祝你们幸福，请回。谢谢主持人，请回，谢谢几位点评老师，谢谢。请回，请回，请回。
来了解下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吧。各位请看。我觉得他就不想认真跟我处对象，做啥事儿都不考虑我，对我实在是太抠了，啥事儿都跟我算得特别清楚，这叫啥谈恋爱呀？天天跟我说及时止损，及时止损，一点也不想付出。我觉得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他总想空手套白狼，哪有那好事啊？我就想知道他到底咋想的。我还能有啥想法啊？我当然想和他好好处啊！我现在赚的钱都给他，不给他他就跟我黄。我感觉我做的没问题。付出了很多，还费力不讨好。虽然迫于无奈，我把赚的钱都给他了，但我认为我其他地方对他也不错呀。他还感觉不满足，我找啥样找不着？我1.86米大个儿，重点本科，5套房，好几台车，他有啥相不懂我的？怎么就不能跟我好好处呢？在爱情当中，到底谁是孩子，谁是狼？让我们有请这对情侣。男嘉宾小王27岁，来自吉林民宿店主；女嘉宾小玉24岁，来自吉林美术老师。有请两位，有请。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先问我关心的啊，哎，谁是孩子，谁是狼？我是狼。你是狼，他是孩子，是吧？5套房，几辆车呀？4辆车，还看不上吗？他抠啊，对我。哦。管你有万贯家财，你1分钱不给我花，等于没有，是这意思吧？对。来说说他怎么抠的。就是23年年末的时候，他花50多万买了台车，然后答应我的，给我买件衣服，1000块钱他都没拿出来。这么个事儿啊？过年了，说花1000块钱买件衣服，我说行啊，那就给他买呗。那天嘛，正好车那座椅调节按钮坏了，我兜里就1000块钱了，完了我花200多换个按钮。这不就剩700多了吗？我说那我给他700多给你吧，他不能干。他说你答应我这事儿必须做到。然后我就找他朋友借200多块钱，对，完了给他了。找我闺蜜借钱。哦，找你的闺蜜。对。借了200多块钱。啊。给你买的衣服。他没有给我买衣服，就把钱给我了。对，把钱给他，让他自己去买啊。借的是现金吗？不是。转账。对对对。也就是说，你的微信转账里面就剩700了。对，700多。谁信呢？谁会50万拿出来，1000块钱拿不出来啊？这不是在这儿吗？他会啊。还有啥抠的？还有就是我爸爸过完年之后来长春看病，正好赶上我妈生日了，然后还不是我说的，是他妈妈告诉他说你去买点水果去看一下。然后他就自己做了个小蛋糕，然后就去了。我说你不应该买点水果吗？那蛋糕里不有水果吗？然后他就说没钱。我说你再没钱，连50块钱水果都没有。怎么个事儿呢？啊，怎么个事儿呢？就是初5那天，我上他家买了3000多块钱东西，看完了。结果初6他爸他妈又过来了。你说我都看完了，我再买那么些干啥？挨得太近了。对对对，太近了，你也不能没有礼数吧？你自己他都一点都不上心，对我家里人。这听明白了，男生也委屈，对吧？完了，还有就是他兼职，有的时候送外卖。对，等一下啊，这挺颠覆我的，4辆车，5套房。兼职还送外卖，有时候也你挣钱没个够啊！你有时候也跑网约车啥的。不是你挣钱没个够啊！我跟你说，我从16就出来赚钱，我对这个钱贼执着，这个东西。执着。我家是普通家庭，我父母俩人1月才挣8000多，我就想多赚点钱，以后让他们生活好一点。所以你看，人家说劳动致富，事实验证了吧？但是他所有的钱省都是从我这省出去的，这个怎么理解呢？这去送外卖嘛，所以我跟他送，然后我俩的手机吧就都开通那个东西了，然后就都能接单，开车送我俩。开车送外卖，这不一样的方式啊。那汽车吧只适合送远道，你像那个几公里的，咱就不要接那种单子。哎，对，有时候你一下还能再带几个，一趟就100多。要不然你能有5套房吗？接着说啊。然后他不是不好停车吗？就我送，就是你来完成最后1公里。对，然后钱不是在我的手机里吗？我们送完了之后回去，他跟我说车没油了，把我的钱要回去了。我觉得这个事儿办的就，你啥都从我这省，啥都从我这抠的。而且你们送外卖还是开油车送外卖，对，还得开空调是吧？那对，那当然得了。来回答一下，怎么这钱也找人要？你看啊，就是你看，就我们俩怎么赚的钱啊？是使我这个小汽车赚的钱，对吧？你说当他需要加油的时候，他是不是得贡献出点儿？所以好像有一个成语叫为富不仁，是吧？在这女生心里面就是为富不仁，就是所以那么有钱是吧？对，就对我那么抠是吧？行，这事儿知道了。抠啊，你觉得你抠吗？
我觉得我对他不抠，他想吃螃蟹，我给他买5斤6斤，一次让他吃到饱。那我想说谁做呀？人家你做，我不会做饭。就我俩处了1年多的对象，去饭店吃饭次数不超过5次。那咱买回去做不更好吗？那谁做呀？不我做吗？还是我自己去劳动吗？去吃个饭还是自己做吗？啊，好，听明白了，女生的委屈在这儿，还说她不守承诺是吧？对，就是我俩3月份处的对象，然后5月份的时候，他跟我说他有一个房子就挺大的，因为我租房嘛，然后他说他那房子要到期了。租户搬走之后让我去住，他都说1年了这个事儿，然后我肯定就是我觉得就我能去住啊，我信了呀。年初他爸就生病了，然后生病做了手术，做手术吧，他去医院，然后出来之后，就跟我说这房子你不能住了，我得卖了。那我自己爸看病，我把我房卖很正常。然后我不是说不给他住了，他是想住那个大。就得自己再赚点啊。对，你要是所以也分淡旺季。对，也分淡季旺季。那过年了，谁都回老家，没人往你这住了就。啊，听明白了。所以你们在各种只要有机会的时候，2个年轻人还愿意多付出、多挣点。对。但你就觉得他抠搜你，对吧？对，然后还不跟我商量。承诺上面这个不兑现。对，我就觉得他没拿我当回事儿。啊，他脾气好吗？这孩子不好。有一回我上班，美术老师嘛，我就教课，我说你来接我呀，咱俩去吃麻辣烫。他答应了，那答应你就来呗。他来了之后，就因为我出去晚了，能有5分钟还是10分钟啊，就发脾气了。他是这么个情况啊，他那地儿吧贼繁华，属于闹市区，没有地儿停车。我说吧，最好是你出来告诉我，我正好到那咱上车就走。然后他说没事儿，我们老板给你录车牌了，你把车牌告诉我。我没说肯定的说他给我录车牌，我说你试试。他不告诉我录车牌了，我就去了。我一看没识别咋整？倒出去吧。我一回头，后面5个车，一摸劲儿按喇叭。我最讨厌就是在马路上耽误别人的那个车。那突然间有一天我变成了那个车，我就贼抵触，还就特别生气。反正我一共挪了4、5个窝吧，他才出来，得有10多分钟。我问他为啥你出来这么晚，他说孩子哭了。孩子哭了，我给他赶走啊。那你说白了，你就是挪2次的事儿呗。那你挪2下又能怎么样呢？不是我挪可以，但是我耽误别人了就很难受。难受，你为什么要冲我发脾气？听懂了。所以今天为什么来呀，姑娘？就是我不知道他咋想的，要分他还不分，你处吧，他还不付出，我感觉不到他想娶我。我是不是没少付出，对不对？没听出来啊，没听。不是，付出啥了？我感觉我付出挺多的了啊。那我不付出啊？那你有啥付出的？你说你1月他天天送完外卖，晚上有时候10点多、11点多到我那儿吃饭，我就现给他做，谁不愿意歇着呀？我做饭不是付出吗？那不有时候不也出去吃吗？而且我做饭，他就在旁边打游戏。行。不是我为啥打游戏呀？啊，挣钱，打游戏。我有个小游戏工作室，我还能赚点钱。就是我没啥事闲着玩的时候，我都能赚。他从早上打到晚上，一天都挣20块钱吧，也就。那不是休闲吗？累挺了不乐出去跑了。为啥我自己累挺？问个问题，问个问题。您说，就钱真的那么重要吗？在我眼里是很重要。
那你要钱要媳妇儿，肯定得先有钱后有媳妇儿，你还得全都要。那你现在不是已经有钱了吗？这不也有媳妇儿了？他现在要跑啊！那你对我这么抠，那你看上这姑娘什么了？问卷。你爱的是钱，你爱的不是人。但凡跟钱挂上钩的，你就爱。应该是吧？主要是他也没有钱呢。所以你哪是找女朋友呀？如果这个女生她有5套房，她有4辆车，你想想，你的那个爱是不是会溢出来呀？那我会爱的非常大。你可以站在这里大言不惭地说这番话，我就觉得你的价值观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扭曲了。如果这个世界上的爱情是用金钱来衡量的话，那我们还谈什么爱呢？我们谈钱就好了。你不就是在谈生意吗？有时候应该可能是这样吧。当然，我们说物质基础很重要，但是如果物质基础它成了你唯一的衡量标准的时候，那这个爱就变了味儿了。你如果带着这样的价值观，你觉得你能够找到那个真正爱你的女人吗？我感觉她就挺好啊。但是你让人家现在感觉不到你的爱呀。不是，现在是怎么？所以人家现在不干了呀。是现在我每天赚的钱我都交给她了，现在。你钱交给他了，你觉得爱就给他了，你就为他付出了，对吧？这就是你扭曲的价值观给你带来的问题。今天这事儿说白了挺惨的，你们2个人站在台上，这个女生今天正式的知道了，哦，原来我对面这个男朋友跟我在一起1年多，他根本不爱我。也就是说，这1年多你从来没有让他心动过，多可悲呀！我就是因为我喜欢他，所以我这1年以来我都在退让。你的退让是没有意义的，你没有办法用忍让去换回一个人的爱，这是没有办法的。爱一个人是既有了软肋又有了铠甲，你没有这种感觉。另外有一点就是在情侣之间是要有边界感的。姑娘，你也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刚才说到房子的这事儿，说白了，你们2个人只是男女朋友，你无权干涉人家房子的事儿。如果你们在谈恋爱的时候，就不分你我，要求对方一定要拿自己当已经结了婚的那样的感觉的时候，你的爱就会出现偏差，就会出现问题。行，今天也挺好，来我们这个舞台上找到了一个不爱你的人，那你还犹豫啥呢？还期待什么呢？赶紧走吧，就这样。我一直不明白，女生要男生表示什么呢？他不是把他现在挣的钱、收入都交给你了吗？是，他是把收入交给我了，但是就是我1分都不会花。那你需要他怎么来表示呢？你刚才讲的所有的事都是他很抠，他不给你花钱，对，他拥有的不跟你去分享。那你又说
他如果再没有表示，我就不跟他好了。那我的理解为，他对你爱的表示，你需要的那部分是，他要分享财物给你。不是，就是你上点心。就假如说过节了，你买个礼物，就是你用点心，你别就随随便便。就说白了，我俩处这么久，连束花都没有。所以你很清楚，你是跟他要爱，还是要分享他的生活？对，我就觉得你要么得陪我，要么你就是你付出点钱，你咋的我得有一样吧，我不能啥也没有我就继续跟你谈。所以啊，你看你刚才说了，主持人问你喜欢他什么，你说喜欢他的努力，就算他没有房子，你可能还会喜欢他，因为你看上了他努力。他努力在干嘛呢？挣钱。对。所以你还是喜欢他去赚钱，或者他有钱，或者是他能够跟你分享他的生活，包括他的财物。我倒是说实话啊，我觉得你对他也没有那么爱。如果你真的那么爱他，其实你不会从一开始就计较，对吧？到底买没买水果？到底这个东西谁掏钱？咱真的摸摸自己的心去想，你为什么喜欢这个男生？他没有这5套房4辆车，你也不会喜欢他。一个这么抠的人，你喜欢他干嘛？我不是说女孩子追求物质就有问题啊，我们要爱一个人就好好去爱，用我们的真心和对方的真心去相互融化彼此，温暖彼此。如果我们是一个物质的女孩，拜托我们自己努力去赚钱，去创造属于自己的财富。咱有5套房4辆车，还求他什么？他说了，你要真有5套房，哇，他拿出更大的爱给你，到时候你看都不要看他一眼。所以女孩子们，爱情当中追求真爱，财务面前自己努力，这才是生活真正的方向。伸手跟别人要爱，伸手跟别人要钱，要来的只有自己一肚子委屈，好吗？我觉得也是时候了，彼此都没有真心，也没有在这相处当中找到彼此能够融合的方法，那还浪费彼此时间干嘛呀？你就好好找一个爱你的男朋友，好好去努力工作赚钱，这是你未来的生活。谢谢。很多恋人之间小矛盾引起的吵架非常好解决，而且通过一次又一次吵架，他们的感情会稳固下来。为什么？解决那个问题了。但你们的吵架呢，为什么能导致关系崩塌呢？就是因为你们其实看似是小的矛盾，实则背后你们在吵什么，在争什么。他很看重钱，你一定要他花钱，那是他的大房子，你让他卖的时候要经你同意，至少跟你商量。你看你们争的是什么？你们争的是话语权。男生很在意这个的，你还没听出来吗？他很介意自己的权利受到威胁，他觉得钱很重要，他无时不刻再去赚钱，这是他认为最重要的事情。他认为先有钱才能有媳妇儿。你过来干嘛？你一定要把这个钱拿到自己这里，对吧？你买了50万的车，你怎么着也得给我买1000块钱的礼物。你争的不是那1000块钱，你争的是他使用这些钱的权利。700就不行，借200、900才可以，人直接甩给你钱，对吗？他没理解你的意思。我觉得你不给我那些钱也行，但你得跟我说吧。我就觉得他已经感觉到说你在剥夺他的权利，你别以为他把钱给你了，后来给了，对吧？对，天天挣钱都给他，现在你只是存放钱的地方，用一定在他这里。你还想争吗？我不想争。你凭什么争啊？我就是咱俩就是。你凭什么争？这是我问你最重要的问题。我们每个恋人都有一个恋爱剧本，他想找的是会做饭、能过日子、省钱的。你呢？你想找一个努力上进的，貌似对，但是核心你们俩在一起之后都要争夺对方最核心的一个价值，他会有不安全感的。他为什么这么把着钱？为什么钱觉得这么重要？他不安全啊，他不知道你图什么呀。所以如果相信的话，就别一上来先夺对方最珍惜的东西，对吗？慢慢处。如果你的感情真到位的话，他自愿上交才是个最好的一种状态。你们就像是2条恶龙相互凝视，想要守住自己的财宝，可问题在于你们语言不通啊，就彼此都不知道对方在说什么。你是一个财宝恶龙，你背后有一堆你的财宝，你的所有人际关系，你所有做的事儿都是为了让这一堆财宝增值。但你知道他要的什么吗？钱给他。错了。你看姑娘，你完全进入他的话语体系，你也是一条恶龙，你背后那个财宝堆是钱吗？不是的，
你看，你完全被他的话语体系给吞没了。你背后的财宝堆是情绪价值，你要的是他的钱转化为你的情绪价值。他把赚的钱给你开心吗？你不开心，为什么？因为他给你的是冷冰冰的钱，根本不是你要的情绪价值。你告诉他你到底想要的什么了吗？你现在站在我们舞台上，张口闭口全是钱，全是他的话语体系。我跟他说，所有在电视机前的人看到你，哎呀，这个姑娘贪钱，你贪的是钱吗？把他给你的所谓的收入丢还给他，你要的不是这个东西，对不对？你要的是什么？你要的是那个钱这个东西，它不只是生产资料，它还是能够让我们两个人之间情绪产生化学反应的那个中介物。就是100块钱在你眼里是100块钱，它可以去加油，加了油之后可以让我去开婚车，可以挣到200块钱。但是在我看来，这100块钱可能是一顿下午茶，可能是几本书，可能是一束花。这个东西在你的生命里面没有了。为什么没有了？你已经成为了一个效率怪物，就是你盯着那堆钱太久之后，你变成了他的奴隶。你是很难赚钱，首先我必须肯定你，但是你一定要问自己一个问题：我赚钱来是干什么？我赚钱来是看着它在不断的增值变多，变成像金山一样，像格朗台一样，最后拽着一把金币，然后就咽气的时候还拽着一把金币，还是我要让这个东西让我自己身边所有的人变得更高兴，让他们的生活质量变得更高，让所有的人能够活出自己想要过的生活。这就是你现在真正需要思考的东西。回过头去再去看看你女朋友，她要的到底是什么？她要的可能只是你今天给她偶尔的一个惊喜。当你成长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你会发现能够带领别人成长，能够带给别人一些价值感，能够让身边的人认为自己活在一种温暖和安全感当中，才是一个男人真正的成功。啊，就这样。谢谢老师。电视机前有需要陆琪老师指点迷津的，可以关注陆琪老师的这个微信公众号。能给新人礼吗？得给是吧？啊，你觉得爱情的本质到底是什么？是一个男人供养你吗？不是。你也没要这个男人供养。是一个男人在你的要求下给你提供情绪价值吗？也不全是，就是应该是发自内心的提供吧。爱本身应该是一种能力，但是现在我们缺失了所谓爱的能力。这玩意儿你要真爱一个人，你做的很愚钝，他都会乐呀。所有的抱怨都来自于我要了你还给不了。以前的歌词写得好啊，输了你，赢了世界又如何？现在的人是赢了世界，输死你们又如何？琢磨吧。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192就要爱真情60秒。咱俩谈这么久了，我觉得你一点也没有做出改变，而且我就觉得你一点也没跟我交心。我觉得如果我说的这些你还是做不到的话，咱俩还是就是自己过自己的。我希望你也别纠缠我，主要是我希望你别纠缠我，你不用说看着我啊会过日子你就非要跟我在一起，你也不用拿你说的那些话什么啊，我花钱了我就得给你娶到手，我可以把钱还给你。刚才老师们也都说了，就是你看啊，我现在已经向你妥协了，我那个钱也都归你管了。你看你还想要什么呢？那你要再要别的，我感觉我该考虑一下了。我也说完了。哎呀，陆琪老师白跟你讲了，人要的不是钱。我再来一次行吗？再来一次啊！别来了，你再活回到16岁，把那爱情的感觉找回来，找得回来吗？你再活到16岁，把那初恋的女朋友拉着手说：“咱俩再来一次，行吗？”我初恋都有孩子了。如果没孩子，您还真找去啊？那不能，那不能。谢谢两位，请回，请回，请回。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欢迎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预测一下吧，会出来吗？我觉得女生肯定是不会出来了。就如果爱情变成这样，我觉得太没意思了，生不出。男的肯定得出来，女的是存疑。男出女不出吧。来，我们看看这对情侣自己的选。
杨老师说对了吧？及时止损对男生来说，对女生来说是领悟了。来，严老师，求人得人嘛，求情得不到情赶紧撤，求财得不到财也没啥意义。本节目由中国广电天津公司独家冠名播出，广电5G192全新号段，全新体验，让爱相连。再一次感谢中国广电天津公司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也谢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再见，谢谢。